一只小老虎在狗狗陪伴下慢慢长大。然而随着老虎的体型越来越大了，主人不得已把老虎送到了动物园。于是老虎和狗狗从此分开了。几年以后，主人带着狗狗去动物园里看望老虎。如今的老虎可不再是以前调皮的小猫，老虎还会记得自己儿时的小伙伴吗？当狗狗出现的那一刻，老虎一下就认出自己的小伙伴，它不停地舔着狗狗，嘿嘿，感动不？我还记得你。